老黄和李剑神都是徐某长辈，他们二人未完之事，我徐凤年接着。老黄力战身死，是武者归宿，无怨无悔。这件事儿，我从未怪过您。至于李前辈今日一战，也输了，胜负未决。好，胜负未决，一败一平，都没能赢你。王前辈，给晚辈一些时间，我徐凤年在此指天发誓，我终有一日会重回武帝城，替老黄，也替李剑神，与阁下再战一场，决胜东海。你在约战？正是。不仅约战，还要赢你。如今的年轻人胆子真大。行吧，那我也疯一把。我这辈子从来没赢过你，王先知，这最后一次机会我就托付给这小子了。